也說過我愛上你似跌進火圈，今天相依他朝相分，你有你所戀，然而踐踏不斷，任誰處理都一樣亂。誰又要永遠？但求愛再算，縱使一生都只可以苦戀。原來對你愛得深，早已變了極端，能憑你志去解開事情。原來每個女人都總有某個弱點，明明抗拒結果心又怨。